这是我们惠布的7仓洗衣龙，现在我们正在测试，一仓一仓的来测试。这里是一个翻斗车，翻到上面的输送线，然后传送到每一仓。每一仓都是双仓结构，然后有自己的电机。现在我们在测试倒数第2仓，然后旁边我们配的是5台150公斤的贯通式烘干机，然后这里是它的电箱控制器。这一台呢，我们配的是一个48压力的压榨机，